嗨，大家好，我是艾琳，欢迎来到 Mandarin Corner。今天是一位很特别的嘉宾，给大家打个招呼吧。Hello，大家好，我是 Tony，我来自浙江前身的话呢是一名电视台的主播啊，那现在的话呢，正在重新的去思考自己的人生，做出新的选择。可能有一些观众已经认出了，因为之前我们在一个街坊里认识的，是在宁波的时候，当时你在那边旅游，然后后面我们就一直保持着联系，最终我们在泰国见面了，没错，就很有意思啊，就感觉非常的有缘分哈。对，然后这一次见面就是我们在吃饭的时候，我们就聊到了这个年龄嘛，就说哎，好像慢慢的到了中年的时候，也会感觉到对人生有一个新的思考啊，甚至可能感到有一点迷茫。刚好呢，你又之前是新闻主播，其实我对这个也很好奇，所以今天我们就一起来聊聊这两个话题，主要是，首先说一下，就是你学的专业是什么吧？我之前呢就是学过2个专业啊。我第一个专业本科念的是外贸英语，叫 Foreign Trade English 啊，因为我小的时候呢，就是对像播音主持，还有像这种语言外语等等。都非常的感兴趣，所以说后来的话呢，在上大学之后，我就选择了第一个本科念的是外贸英语，那念完4年之后，其实我还是有一个播音主持梦想的，可能因为我的舅舅啊，他呢是一名播音员，那么后来在念完4年的外贸英语的本科之后呢，我就想去选择一个自己也非常感兴趣的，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去了那个中传念了一个2学位的播音主持。然后对主播这个有没有形象的要求？就是一定要长得帅呀，长得漂亮呀？其实我们一开始在念播音主持专业的时候，就经过了一轮选拔。对于播音主持来说，首先男生不能低于1.7米，可能上镜的话，对于每个人的形象来说，就是要符合大众审美。大众审美的话，可能就是说，哎，你不能长得太奇怪。歪瓜裂枣，对，不能太过于那种不符合主流的审美。然后其次的话，我觉得声音条件要好，对，就是说你不能说声音太过于尖、嘶哑、沙哑，或者是很奇怪。总之，你就要符合主流媒体的这样一个审美的要求。我可以吗？你可以，而且你本身，我觉得你的基本条件还是蛮不错的。但其实现在哈，我越发觉得，在这样一个时代，像我们这种太主流、太播音的这种主流标准的话，反而不好。因为什么？因为现在的人他更趋于一种就是小众的、自然一点的。对他，你可以有个性。像我们的话，就是可能没有个性了。对，没有个性。大家都是欢迎来到什么什么台。对，就是。那你来一个。各位好，欢迎收看这一时段的新闻，由 Tony 来为您播报。我们接下来关注这一组新闻要闻，就这样的，真的，你们是这样子的？对，就是太正了。哎呦，我感觉像是那个小学生，坐好立正。当然，我们在播报新闻的时候呢，可能就是说，一个就是说代表政府的喉舌，所以说我们可能就是说要稍微端一点，这样一端起来的话，可能就。让人觉得你缺少了一些个性化的东西，没有你自己的风格。对，那像我们今天这样一个面对面，包括和很多的一些网友的交流，我就觉得很轻松、很自在，我就不用端着。对，虽然说可能你还是会觉得我有点播音腔，但其实我觉得今天对于我来说的话，我是一个非常放松的，我不用像这样啊，因为像播新闻的时候，我就要完全就是整个人提在这边，架在这边，我不能错，我不能够就是脱稿，我也不能够说我自己脑子当中很喜欢的或者个性化的东西。但今天这样的话，我跟艾琳，我跟我的很多我们的网友来进行交流的时候，哎，我就觉得我可以完全按照我自己的想法去说，我不用去受制于稿件，这样就感觉很轻松。哎，你是怎么找到那一份播音的工作的呢？这个的话就是我们当年毕业的时候，他会有一些电视台啊，然后招聘。他如果看过你的一些相关的资料之后，他觉得哎你 OK 的，那你就可以到那边去进行面试，领导或者说当地的电视台觉得你 OK 的话，那你就可以去工作。你第一份工作是什么？我第一份工作其实不是做的是电视台，而做的是广播电台，就只是声音。对，只出声音，就是那种传统的那种广播电台叫做 radio station。然后我第一份工作做的是早间的新闻，就是我会为大家在电台当中来传递一些
非常新鲜的资讯。那么我的受众呢，其实主要是出租车司机，包括很多的一些开车的朋友，他在早上出门的时候，哎，一打开车载的广播，他就能听到我的声音了。所以说那是我的第一份工作。哎，那个播报早间新闻是有稿子的是吧？早间的资讯的话，它是有稿的，就是我可以拿着稿件，然后对着话筒，然后咱们巴拉巴拉巴拉，就是在那边。但是我觉得它不同于我们传统的那种播或者是念稿，它会有一些这种你的口语化的呈现。就像我跟你来聊天，我说今天我们来关注一则非常有意思的消息啊，是和我们平时老百姓的切身的生活有关的一条新闻。是这种感觉啊？对，就是像在说一样。电台主播做了多少年？电台主播的话，做了大概有将近10年了，有10年。10年都只是说话是吗？对，10年只是不露脸，就是在话筒前。后来的话呢，有一个机会的话，我就转型从话筒到屏幕前，就做了一个电视的主播。是播新闻吗？播新闻也主持节目，什么样的节目？节目的话呢，我们的电视节目其实有很多不同的周播的一些类型，像美食节目，像科普类的节目，包括像英语节目，还有新闻节目，这几个类型的节目我都做过。等于说我前面10年都是在不断的锻造自己的语言，然后在自己40岁不那么年轻的时候，反而从这个幕后到了台前。说到这个年龄啊，你刚刚说40岁才开始从话筒边转型到了台前那个荧幕前。对，这个对年龄没有要求的吗？对，其实这个我觉得相对来说，就是电视对男主播还算比较的宽容。对，女主播的话，其实很有年龄焦虑。像有些女主持可能到了35岁之后，面容不再那么年轻了。然后皱纹了什么？对，有皱纹了，然后呢，这个也又开始慢慢发福了。就是你知道，镜头是非常残酷的，它是横向拉伸的。所以说，一旦你发福了，一旦你脸不那么小了，不那么精致了，可能上期就真的不好看了。受众可能看你就觉得，不是那么的赏心悦目了。甚至连你自己都开始嫌弃自己了。天哪！你那个新闻节目是类似于新闻联播那种吗？对，当地的新闻的时政的节目，要跟一个女主播搭档的是吧？对，一般来说的话，新闻节目的话都是男女搭档的，开头是2个人同时出镜，那么到后面的话可能就一人播一段，一人播一段的这样子。第一次上镜紧张吗？第一次上镜，其实我觉得多少还是有点紧张的。虽然说我在之前广播历练了很多年，但是我第一次上镜的话，总感觉整个人的状态会有点紧。就是一直架在那边，就是感觉不松弛。下来累了吧？对，下来会感觉其实背部都出汗了。对，是吧？后来的话呢，就是伴随着电视节目做的越来越多，然后我调整自己的状态。所以在做的时候的话，我就觉得，你越来越松弛，越来越不把自己当回事儿了。然后呢，你就越来越沉浸在这个节目当中。后来你会觉得，其实你整个的状态就会越来越融进去，越来越好。所以说，我觉得其实做主播这么多年其实我觉得一直在锻造的是自己的，就2个字：状态。从一开始的紧绷到后面的松弛，从一开始的整个人就是架空在那边，到后面你能够完全沉浸在节目当中。我觉得人就是这样子，无论你从事工作也好，还是包括就像现在我们今天非常自在在那边聊天一样，其实人生就2个字，就是你要享受，享受当下。享受这个环境，享受这个工作，对，工作你也要学会享受，对，因为只有你真的享受其中了，你才会觉得这不再是一个负担，不再仅仅只是一个工作 ，not just work， 而是一种 relax。然后我想问一下，就是你在主持这个节目或者是新闻的过程中，有没有出过错？或者出现过什么故障？我非常清楚的记得，就是我在做第一份工作广播节目主持人的时候，有一次，因为我们在播报的时候，前面有一块屏，外面的导播他会实时把一些交通路况还有天气情况发到这个屏上面。然后有一次我在这边念他这个天气情况的时候然后念到一半的时候，他那个显示屏突然一下就没有了
那没办法，我就现编，就这个就非常锻炼一个人的反应能力嘛。他给到你的信息突然一下子没有了，那怎么办？那你就赶紧去切换到自己脑子当中储备的一些内容。就总之，我觉得，对于我们主持人来说，可能这种生活的积累也非常重要，经验很重要。对，经验非常重要，就是你要去用心的去积累一些生活当中那些点点滴滴，可能你不知道下一个场景或下一个时刻，你真的可以用到它。其实我们说到新闻主播，我们会想到提词器，然后你不就是坐在那读一下嘛，好像没有什么了不起的。但你刚刚说的那一段，恰恰就验证了，其实还是有其他的一些需要注意的，或者说需要具备的能力，对吧？那在电视就是上镜的时候有出过问题吗？上镜的时候呢，其实我比如说会不会突然间紧张到不知道说什么，或者说错了的时候？说错的时候是肯定会有的，因为我们是人而不是机器，对吧？虽然说前面会有提词器，但是呢，我们在有的时候播报的时候也会一个不小心一个走神，然后就播错了那种。不过还好，因为我觉得相对来说我们的这种录播的节目它都是录播，它不是现场播是吧？对，所以说即便你播错了，或者即便你出什么岔子了，也可以重新的来过。所以我们的心态相对来说也是放松的。我觉得你有职业病。就是一说起来就停不下来。不是，还有一个是你一说起来你就会看镜头啊，对，是可能我习惯了，就是说看着镜头就会找镜头说话，是不是？对，专业当中有一个叫做对象感，就是我在这边说的话，我会把这个镜头想象成我的一个受众，就是你要想象着听众在那头说的时候，你在这头说，我们虽然说隔了很多的一些这种设备，对，但其实我们又离得很近，因为大家在听你说的时候，又感觉好像我们感觉是面对面交流的。说到职业病啊，除了刚刚说到的，还有其他的职业病吗？后来我做了电视之后的职业病就是时刻要注意自己的形象，我觉得，就是我们讲叫做first impression， 对 first impression。如果说你的这个第一印象非常好，那么事后的话呢，无论是你和别人沟通也好，还是和别人合作也好等等，都会有效的去拉近你和别人的距离。我听说主持人，尤其是新闻主持人，上镜的时候，只有上身会穿西装，下面可以穿短裤、什么拖鞋都行的，是吗？会这样吗？女主持就她上半身真弄得非常的精致，但下半身她可能就穿个拖鞋，有的时候就穿一个那种很随意的那种要么就是裙子啦，要么就是那种就是短裤。这样就过去了，反正就是不搭的那种。对，反正就完全不搭的，对。然后像我的话，一般来说，像夏天的话，可能也是短裤，因为会凉快一点，就是穿个拖鞋就去了。对，也有这样的时候的，对。你们这份工作有压力吗？压力大吗？其实我觉得每个工作都会有自己的压力的。像我之前上早班的时候，由于每天早上要早起，所以说我那一段时间的话，睡眠特别不好。经常会梦到就是那个广播电台那个播音室里面，然后警报响了，因为我们如果空播的话，可能就会大概几秒钟，它就会开始响警报啊。对，就是必须要一直有声音出来，所以我就会经常做梦到，就是突然一下子，要么就是迟到了，要么就是说怎么播那个话筒都不出声音，然后就开始响警报。对，就是这是一种焦虑，真的是一种焦虑。我也会这样子。你也会紧张吗？压力就是焦虑，不是紧张，就是比如说我第二天有采访，或者有什么特别重要的那种采访，就是今天采访完了就没有第二次机会的那种，我就会做梦，比如说梦到我说错了呀，梦到他没来呀，就这种。对，我觉得就是像非常重要的嘉宾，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说千万不要话筒没开啊，或者说录完之后回去一剪发现好像最想要的镜头没有。这种很恐怖，因为你看我们是多机位的嘛，有的时候真的一个出了问题，或者说你没有开音频，很可怕，真的。尤其是他讲的很精彩的时候，你当时觉得你就在那默默祈祷，一定要把这个录下来，这个一定要录下来。是的，有的时候我们就经常会说，如果没有声音，再好的戏也出不来。这个行业的人都会有的一个焦虑。说到我们都是媒体从业者，我们算是新媒体了，就是自媒体。对，你们是属于传统媒体。对，那这个新媒体也是近几年才开始兴起的嘛
对于你们传统电视媒体有什么打击或者是冲击吗？其实我觉得新媒体对于我们传统媒体来说冲击还是蛮大的。像以前可能大家都会觉得，哎呀，电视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媒体的一个承载。然后大家以前都是在电视上投广告啊，然后呢每天都要看这个电视的一些节目啊，黄金档的电视剧啊，对啊，新闻联播呀。其实的确不可否认的是，就是说电视在我们中国的整个的传播史上面，确实扮演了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但是这些年近几年的话，伴随着新媒体的出现，大家开始从大屏转小屏了，就说每天大家都拿着手机在看。所以说，好像现在的受众，电视的受众主要是老年人，就老年人也不看了，因为我这一次回家的时候，我妈就是她会看手机玩抖音嘛，然后我们就说我们一起来看一个什么电视剧，看着看着她就觉得很无聊，她去看手机去了，然后我就发现老年人现在也不看电视了，真的，就是因为手机什么都有。无论是想听歌、想看视频，然后想买东西等等。一个手机完全可以搞定我们生活当中所有，还可以自己控制，不像电视，它广告你也没法控制。是的，电视，而且现在的话广告又特别的多，你又不能，你只能换台。所以说，我就觉得这是个必然的趋势吧，就是说从大屏到小屏，然后从你不能够自主选择到你完全可以自主的去控制它。所以说，我觉得现在整个的传统媒体也是慢慢的衰落下去了，新媒体在不断的崛起。新媒体现在的话，像小屏当中的节目也非常的丰富，无论是像我们这种采访啊，还有很多一些具象化、非常细化的一些这种分类。哪怕是现在的短视频，都可以分成好多好多的一些不同的内容。这个转型对你个人有影响吗？其实我已经不在传统媒体做了。那现在呢，我也决定就是说，在人生的下半段开始的时候，怎么样能够重新的去转换一下自己的这种行业？因为以前的话，你在做传统媒体的时候，你的受众是不一样的。那么现在你的这个受众的话，已经慢慢的已经从传统媒体的大屏转向小屏了。然后你现在的所做的这份事业，它无论是从你整个的一个获得感，成就感，包括的你的整个收入来说，都是在不断的走下坡路。对你的收入有影响吗？对，其实我们现在传统媒体的收入在不断的下降，不断的往下坡路走。所以说现在我们很多的一些传统媒体的一些主持人也好等等的同行，也都在往这种新媒体方向去转。因为现在新媒体的话呢，毕竟它是一个大的方向。所以说，我觉得接下来可能我更多的会思考，就是从传统媒体向新媒体这样一个转换，因为毕竟而且年龄到这儿了，你在这样一个转折点的话呢，如果说在这个传统媒体不能够获得很大的一个满足感，获得感，同时收入也在不断的降低，其实真的这是一个非常现实的问题。所以说我觉得也要往这个新媒体方向去看一看，有没有更适合自己的。然后你刚刚有提到你辞职嘛？你是什么时候辞的职？在我们第一次见面之后，大概过了几个月之后，我觉得在那个待下去的话，你就会觉得，即便可能说，你可以混到退休，但是人生的意义就没有，你就觉得虚度时光了。对，人生没有太大的意义。所以我觉得人生的意义很重要，就是说怎么样能够让自己获得这种新的成就和满足感很重要。对你来说，人生的意义是什么？之前我看过有些人他们说，人生是没有意义的。人生它只是一个体验的过程，因为我们的归宿都是一样的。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只能说你如何让这个过程更加的丰盈和饱满。你尽可能的去做自己热爱的事情，尽可能的去让自己的这份热爱能够给你带来更多的获得感和满足感，同时能够让你身边的人，或者是让你真正重视和爱的人，也能够获得，极大的满足感。我觉得这个的话，可能是在我看来是人生的意义。电视台的工作，其实在国内，在中国说出去还是蛮体面的一份工作。你当时辞职的时候，你的家人跟朋友的反应是什么？是支持的吗？我的老妈她是不喜欢我辞职的。对，当时的话呢，其实我也是瞒着她的。我觉得对于很多的家长来说，他们还是非常的要面子的。他们会觉得这个说出去多有面子。所以他会觉得，自己的小孩在这种电视台工作的话，会非常的体面，也特别的感觉有荣耀感。对，所以说当时我那个的话，我并没有告诉他，事后的话我才告诉他。当然，他一开始也是非常的不理解。
我们也曾经争吵过，但是我觉得父母呢，他最终还是希望你能够快乐的。如果说你自己不快乐，在这个地方呢，就是说你不能够获得极大的一个幸福感的话呢，我觉得也是不可以的。所以说我当时我跟我妈说的一句话就是说，我说你把我生下来的目的是什么？你是希望我幸福，希望我快乐。如果我在这个地方不快乐、不幸福，我相信你也是不愿意看到的。所以说，如果说你真的希望我幸福和快乐的话，那就祝福我，不要再给我太大的压力。所以说后来慢慢的话呢，其实他也能够体谅我，也能够理解我。当然你不可能做到让身边的人完全的能够站在你自己的角度去理解你。但最起码的话呢，他们可以慢慢的，就是从跟你的沟通和交流当中，能够体验到你当时的难处，我觉得就够了。所以说，我觉得最主要的是你每做一个决定，你自己都不要后悔。所以说，我觉得首先是你自己要接纳你自己，这样的话，你才能够让身边的人去理解你和接纳你。另外就是说，其实在这个时候，我觉得很多人也会有中年危机嘛。就是你的事业。你的整个的一个生理的年龄，你的整个的一个心理的年龄都在面临一个中年危机的一个转向，所以说你要不断的去重新的去选择和审视自己了。你说到这个中年危机啊，你是什么时候有这个感觉？其实我觉得30多岁的时候还好，我在40岁左右的时候就突然会觉得，首先是你的这个生理年龄。你的生理发生了一些变化，我觉得40是一道坎儿。你现在是多大？我现在42岁，42岁。对，我觉得其实就是在30多岁的时候，你会觉得，哎，自己还可以，还算年轻啊。对，虽然说也在有些人的年龄中30多岁也不年轻了，但是我觉得还好。尤其对于女性。对，但是男的还好。当我40多岁的时候，我就突然就觉得自己好像真的，你照镜子的时候，或者说你在做一些力量训练的时候，哎，你会觉得自己好像力量真的是不如以前，力不从心了。对，力不从心了。你会看着镜子当中自己，哎，好像真的有一点往下垮的感觉了。就是脸没有之前那么紧致了，对，然后又有皱纹了哈。是，你还好。皱纹还好，对。不过我感觉我整个确实有一点往下走的感觉。像以前的话，我的睡眠都很好，但是到了40岁之后的话，你就会觉得经常会有的时候睡不着，或者说容易醒，另外的话，半夜醒吗？对，然后醒了又很难入睡，很难又睡不着。哎，我现在都这样了，怎么办？我到40岁的时候还得了？可能有的时候可能会因为拍片或怎么样会焦虑。不是我，当然就是如果拍片的话，我会更加睡不着。就比如说我是属于第二天如果要赶飞机啊，有什么行程的话，有心事，5点我就会醒，然后再也睡不着。但今天还好，睡到了8点。你属于那种心里不能有事儿的。对，我真的是。我也是这样，装不了事儿。就第二天，如果你有什么特别重要的事情的时候，我前天睡眠肯定是不好的。那你昨天睡好了吗？我昨天睡得还挺好的。对，我也还好。因为这个拍摄对于我来说不会有太大心理压力。那对。我也是因为是你来，我才没有心理压力，因为我觉得你肯定能说。所以说到这个生理年龄的话，我就觉得你有时候不得不承认，就到了一定的年龄之后，你的身体会告诉你，你已不再年轻。就你第一次突然间意识到自己好像在老去了，当时的心情是伤感的吗？没有那么的伤感吧，但是你就会觉得，天哪，我居然也会老。就是男生可以老得慢一点哈，但是我就会想，哎，我最起码可以撑到个50再老吧。然后你就觉得现在就开始老了，我还觉得还有很多的事情要做，然后我还要可能要有后面可能还要出镜，可能有时候还要一些新媒体的尝试，我不可以老得这么快，你知道吗？害怕吗？会有点害怕，对，我不想这么快的老。所以说，其实以前他们讲说女生会有容貌焦虑，其实男生同样有，尤其对于我们这样的一些从事一个媒体行业的，形象很重要的。形象很重要，对，因为你始终想保持一个比较年轻态的一个状态，至少看起来是有活力的啊。对，不要成为中年油腻大叔。哇，我觉得中年油腻太可怕了。我有的时候想着，我真的不想那么油腻，但是可能到了一定岁数之后，你还是会有点油腻，就是只希望这个油腻度不要这么大，可以稍微的那么一点点 OK 的。前面我们讲的是这个生理方面的，心理方面呢？
对比一下年轻的时候，你会觉得年轻的时候，你首先对很多事物都充满了好奇，探索的欲望非常的强。对，一个非常大的变化吧，我觉得就是你步入到中年之后，你可能没有年轻的时候那么的喜欢去开拓自己的朋友圈了。就是到了一定年龄之后，你不再那么热衷于交际和去拓宽你的这种人脉。好像以前年轻的时候，你就说，哎呀，我要去认识新朋友，大的 party 要去参加。对，我要去参加很多的一些这种朋友的聚会啊，哎，我要时不时的去拓宽自己的这种人际交际圈啊等等。哎，到了一定年龄之后，你反而会很享受自己独处的时候，你反而很愿意，就是说，只和那几个你交往了很多年的朋友，大家经常的聚一聚就可以了。我不知道别人哈，但我也有这样。你又是一直都这样吗？那倒也没有，以前就是可能20出头的时候，还是会很愿意出去跟大伙儿不认识的人一起出去玩呀、爬山呀什么的。现在会觉得哇，好累，不去了，就在家待着挺好。对，一个人待着也挺好。对，是的。所以你觉得是不是心理的变化跟生理的变化是同步的？就比如说你刚刚说的不愿意出去社交呀，也有可能是你精力没有以前那么旺盛了啊，就觉得出去好累，还是不去了。对。不过我个人感觉吧，我这个人呢，因为本身各方面还算蛮规律的，所以说我整体觉得我的这个状态还行，就没有那么的说一下子啊。对，我一开始以为你就比我大个2岁。那现在你太夸奖了，但是。我就觉得呢，就是说，首先自己心态没有那么老，但是也不得不承认，就到了一定年龄之后，可能生理的一些变化会导致心理的一个变化的一个发生吧。其实我觉得人可以生理上变老，但是心态不能变老。就是一个人如果他心态很年轻，保持对新鲜事物的好奇感，有一些爱好，就即使你到了60岁，你还是可以散发出年轻人的活力。没错，我非常认同这一点。像有些时候，你无论是在网上会看到一些这样的人，就是说他虽然已经满头白发了，但是呢，他整个的状态体现出来的话，甚至堪比年轻人。不是之前网上有一句话就是说，现在满大街都是活力四射的老年人和死气沉沉的年轻人。就现在很多的年轻人，我也是觉得好像他们的状态，尤其是国内。对他们的状态不对，就是非常的 down，可能也是因为太多压力了吧。就是在国内，我感觉就像前面讲的，中国是一个竞争很激烈的社会，很卷，所以我觉得年轻人被很多东西压着，是否会找到工作，是否会丢掉工作，养老养父母的老，对，还有孩子。我觉得这些无一不是压力，就压在他们的肩膀上。你觉得他们能有活力吗？还怎么活力啊？是这样子的，所以说我觉得现在年轻人其实活得还是蛮累的。这个问题其实我也思考了很久，我也觉得就是说，其实一个好的状态，它不是说别人能够给你的，而是需要你自己去跟自己要的。所以呢，我在这个一个过渡时期吧，等于说，中年的这样一个转折时期的，其实我更多的是希望能够把自己的状态调整好，然后呢，更好的去思考一下，接下来事业方面的一个转型能够做得更好。不管怎么样，我觉得其实我是没有放弃自己的。我还是这个很重要。对，我觉得任何人都不要放弃自己。之前我曾经看过我非常喜欢的一名，这个主持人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倪萍老师知道。对，是我们整个80后的那一代，因为他是在整个电视最辉煌的那个时候的电视节目主持人，因为他主持过非常多年的春晚，家喻户晓。所以说倪萍老师本身他其实自己的人生还是蛮坎坷的，但是我记得他之前曾经写过一本那个姥姥语录，我曾经看过，他就说，只要你自己不倒，任何事情都不能不把你推倒。但是如果你自己倒了的话，别人扶都扶不起。所以说他的言下之意就是说，只要你不放弃你自己，任何事情都不能打败你。这些话呢，虽然说道理很简单，但是对于我们来说的话，要真正做到，其实并不是一件非常容易的事情。知行合一，对，知行合一很难。对。但不管怎么样，我觉得其实我们每个人都不应该放弃自己，因为你的人生永远是你做主的。你辞职应该已经有1年多了吧？差不多。这1年多做了什么事情吗？这1年多的话，首先我去到了一些地方去旅行，然后呢，
我这个身体不太好，前2天腰这边还做了一个小小的手术，对，就总之辞职之后的话呢，我是一个是调试自己的身体，让自己稍微慢下来，然后让自己的身体状态更好，可能把之前工作的时候不能做的一些身体方面的一些东西给它去做好，然后让自己身体能够尽快的恢复，让自己能够在这一个休整的过程当中去想一想，接下来你可以去做什么。那你辞职之后啊，就是没有了工作，会焦虑吗？我觉得对于中国人来说，你没有整天无所事事，没有工作，其实就会觉得，哎呀，我也没有收入呀，就会开始担心未来。会吗？对，会。我觉得焦虑的话，每个人都会焦虑。不过好在现在的话呢，我没有房贷，没有车贷。我整个的生活的话呢，其实只要养活我自己就可以了，所以说压力不大。这个我觉得你在辞职前的话也是要考量好自己的。所以说呢，你在辞职或者是做一个决定之前的话，首先你要保证自己是没有太大的负担的。你要有一些积蓄，让自己不至于过于的焦虑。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然后你再开拓新的领域，再思考还有没有什么可做的。但我觉得最重要一点是什么呢？就是说，你首先你自己的话要有一定的本领，能够让你不至于饿死。我觉得就是说现在的话，就是说，大家都很焦虑，说找不到工作什么东西。但是我觉得其实，在这样一个年代，你只要有一技之长，你只要能够善于观察和发现，其实是有机会的。对，是有机会的。你到了40岁的时候，再跟你30岁相比，对于金钱、财富的观念有没有改变？从我很小的时候一直到现在吧，我对钱，都没有非常大的欲望，我都是觉得，够用就行。像我身边会有些人，我会觉得他们真的很爱钱。当然我说这个爱钱的话，是他们爱赚钱。当然我觉得这个没有错，因为如果离开钱的话，我们的生活是不能够正常的去运转的。其实有的时候我也希望我能够像他们一样，能够多赚一点钱。但是呢，反过来我又会想，如果说你这样的一门心思的伸着头去赚钱的话呢，可能就会忽略掉身边的很多一些其他的东西，甚至健康。说的没错。所以说呢，我觉得我的金钱观念还是没有变的。就是 OK，赚钱必须的，够用就行。当然，在你能力和范围允许的情况下，合法的情况下，可以尽量的多赚一点钱，但是不要丢失掉你的健康，还是要尽量的去平衡它。虽然有点难啊，对。最后一个问题啊，就是你对于未来有什么规划吗？首先我觉得可能就是说要尽快的落实好自己的这个职业的发展方向因为就像你说的，也还是要赚钱，对不对？还是要生活，因为面临现实的问题。对，很现实的问题。虽然说我现在没有太大的压力，但是呢，我也希望能够最好有足够的物质支撑，让我更好的去体验生活。那职业方面呢，就是有什么大概的想法吗？就是想要往哪个方向去发展吗？职业方面呢，其实我觉得我想去在新媒体方面有更多的探索和实现，因为现在这是一个风口嘛。我觉得其实作为一个传统的媒体人来说，能够在新媒体如果转型成功的话，对于我来说是有非常大的一个价值体现的。我也希望能够收入更多一点这样的话呢，其实对于生活来说也会有个更好的一个提升。另外，其次，我真的是希望能够有机会在国外旅居。因为比方说像我很喜欢泰国这边，我希望接下来如果能有机会的话，我也可以在这边旅居，就边旅居边工作边生活，就线上工作那种，像我们这种。对。还有一点就是我希望未来的话，我能够更自由。就是以前我在国内，我的这个前半生我过得很拘束，因为你要受人管制。我觉得不自由，因为我天生爱自由。我这个人的话，天生爱自由，不服管的，不喜欢被别人管的。国内以前的话，我会觉得有点单调，就是总是2点一线，是，而且还得特定选年假才能出来，还得向单位请假，申请就很麻烦。所以我希望接下来的话，我可以自由的生活，自由的工作，自由的选择我喜欢的生活的方式，能够让我未来的生活变得更加的无拘无束。最后呢，我觉得每一次的这种交谈当中，我们都可以有思想的这种火花的碰撞，我特别的感觉很愉快。然后其次呢，我觉得我也希望
未来的话能有更多的机会跟大家在这个平台上分享更多的一些心得和体会，包括我如果以后有机会能够旅居在国外的话，或者说我能够有更多的机会去到不同的国家和地区，我也可以有更多的一些这种积累和美好的体验分享给大家。总之 ，anyway， 永远相信美好的事情即将发生。谢谢艾琳，谢谢大家。心态很好，听了你的分享之后，其实对我也有一些启发吧。就可能我还没有到40岁，但是我觉得也是我即将要面临的一个阶段，可以提前有一些这种交流、经验的交流。对，到时候我也知道怎么样去应对这个自己变老这个事情。我觉得我大概就是过了30岁，我就开始有这个方面的思考了，因为我的容貌的改变还是挺大的。改变大吗？观众们告诉我，我以前是没有。就眼周是没有皱纹的，我忽然间发现我眼周有皱纹，而且是去不掉的那种，还挺深的。你看，你要相信这个是岁月给你最好的馈赠。对，我一开始我是有一点点没有办法接受这个的，然后慢慢的，我就好像变得无所谓了，那长就长吧，哪怕你长白发我也无所谓了，因为我就开始把我的专注力放在别的事情上面了，就是我比如说我。每次我来做这个采访，跟别人交谈，不管是比我大的、比我小的，我就能获得很多的知识，开阔我的眼界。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哇，我心灵是一个滋养，对我来说。哦，对，你的话提醒了我，就是以前年轻的时候，可能我也很在意别人的外貌哈，但现在我真的没有那么在意了，我反而觉得有趣的灵魂更重要。我觉得一句话非常的有意思，他说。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但是有趣的灵魂百里挑一。当然，每个人都会非常的喜欢好看的外表、好看的皮囊，但是到了一定年纪之后，你就会觉得，有趣的灵魂比好看的皮囊更重要。对，我觉得一次这种深入的交流，真的会，你的心灵就像一株植物，然后这种深入的交流就像一盆水浇在那上面，让你得到了养分，这种感觉。是的，所以说。我当然也希望大家都能够，如果说两者兼具最好，既有好看的皮囊，又有有趣的灵魂，当然这很难哈，真的是属于那种凤毛麟角。但是我觉得 ，OK， 我们可以努力往这个方向努力吧。好的，好，谢谢艾琳，谢谢大家，拜拜谢谢。这是泰国的传统拜别方式。是，谢谢，拜拜，拜拜。